各位兄弟平安。伫主日的早起，咱三甲做伙来锻炼信息，准备咱的心来做礼拜。今仔头一首的信息是信息185首，造化的神，你伫早时。咱请琴甲咱弹一遍，咱做伙先来读第一节的圣经第一节的信息咱三甲做伙来。 琴甲咱弹一个，造化的神，你伫早时建立这世界，坚固地基，求你来点信徒心内，将你喜乐赏赐今日，救阮脱离悲伤罪愆，互阮堪得做你圣殿。咱用祈祷的心来锻炼这首信息。 来，造化的神，你伫早时，建立这世界坚固地基，求你来点心度心里。 咱第一节这个信息安尼讲，造化的神，你伫早时建立这世界，坚固地基。上帝是创造这个世界的创造者，伊有创造坚固的地基。因为安尼，咱即时恳求主上帝来点信徒，点咱的心内，将你的喜乐赏赐今日。 救阮脱离悲伤罪愆，互阮堪得做你圣殿。创造坚固土地的上帝，咱即时会当向伊来恳求，请伊进入咱的心中，会当互咱成做圣殿来迎接上帝进入咱的心中。咱第一节搁来唱一遍，咱唱到上尾仔节。 造化的神，你伫早时，建立这世界坚固地基，求你来点心度心灵，将你喜乐。 所今日，叫阮脱离悲伤罪愆，互阮堪得做你圣殿，太初就真甘愿本。
咱礼拜开始会先是用祈祷的心来坚信，迄个创造天地、坚固土地的上帝，伊即时还佫甲咱三甲地地，伊要爱咱跪倒伫伊的面前，求伊降临伫圣殿，互咱会当因为安尼得到永远丰盛的活命。咱等下咧吟这个诗的时，咱会当用祈祷的心，也用坚定的信心来向上帝祈求，互伊会当真正伫咱的殿内，甲咱三甲做伙来敬拜。咱第二首诗来唱作曲的一首诗，就是《至好朋友就是耶稣》。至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咱请琴来弹一遍。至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咱有大大福气，万事拢通对因好。这个诗咱作熟悉，总是真正吗？上主耶稣是咱的朋友啊！咱做伙甲主耶稣名字做咱的朋友，做伙来唱一首诗，预备来。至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和烦恼，真正咱有大大福气，万事拢通对头，心肝上上心乐平安，道道挂路艰苦事，这是对人的有情心，要有放心交托主。咱第一节各位来读一遍，看这个圣诗的词有记伫你的心内无？咱是毋是每一天还阁咧叨叨挂路吼？咱读一遍，甲伊放在咱的心内。预备来，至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咱有大大福气，万事拢通对伊好，心肝常常失落平安，大道挂路艰苦事。这是对咱袂有信心、袂有放心交托主。渴望这首诗句会当搁较深伫咱的心内，互咱即摆还搁咧斗挂路，每一日拢无信心的心会当对即个信息，互咱搁一摆真正行至主耶稣进入咱的心内，正做咱至好的朋友。咱搁来唱，预备来。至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咱有大大福气，万事拢通对头，心肝小小心乐平安，挂路艰苦事，这是对咱的有信心，要有放心交托主。现在拄着有问题的，也是心里大烦恼。小奇迹，就将这行来祈祷，让有朋友到家尽头，
稣来的光，耶稣呀，咱拢无亏啦，亲像大大的巴肚，一大叫做咱通亲近，万事拢通对通。朋友若有看见眼前，通将这事来祈祷。主为应求家查甫，心平安延绵欢乐。主会用手遮查保护，咱只是用祈祷谦卑的心，求上帝降临伫咱的殿内，来当跪倒伫伊面前，三甲来敬拜。今仔日是月定奉献主日，请大家备办心，请安静，同心来敬拜上帝，奏乐。
像看爸疼咱到怎样，互咱称做上帝的囝，咱也实在是。所以世间人毋捌咱，因为毋捌伊。所听的兄弟仔，现今咱做上帝的囝，将来怎样，还未显明。咱知伊若显明，咱就亲像伊，因为咱要看见伊照伊实在的款。既若靠伊才有即号仰望的，本身清气，亲像伊是清气。大家的吟诗学乐上帝，圣诗185首，圣诗185首。请起立。时用许多圣经做伙来告白咱的信仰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。伊本长彼拉多前来受苦，钉十字架，死埋葬落阴府。第三日对死人中过活，
天，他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，要对啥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，发生圣神，正搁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的赦免，肉体的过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大家用诗篇第4篇来应答上帝的话。显明我的义的上帝啊！我伫困苦的中间，你捌互我宽阔。恁遮的上顶人啊，将我的眼光变做凌辱，要到第时。恁着知，上主已经分别敬虔的人做伊家己的。恁着惊吓，毋通犯罪，伫眠床里心着三思，也着肃静。侪侪人讲，一锤话子是阮啥物好处？你互我的心内有欢喜，赢过人得到济济五角甲新酒的时。同心来祈祷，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感谢你的慈悲应许，互阮伫遮聚集。无论阮即个礼拜是平安，还是操烦，你拢应许阮。伫主日放落一切烦恼，来到圣殿，愿要用诗歌敬拜你，用你献上祈祷，愿要安静听候你，因为阮的愿望是对你来。创造天地的主，你的大能是至悬，你创造天顶甲地下的一切，你赐予阮一个美好的世界，愿要满心学习你无尽的权能。听阮的主，有你做阮的爸。阮的朋友，这是阮上大的福气。但是阮由阮软弱，独独看到家己，以为阮的所做是靠阮家己，袂记得将主放伫头一位。当阮拄着困难，我袂记得群体你的道路，无看到你赐予阮满满的恩典。认明阮的主，阮常常犯罪，阮常常软弱，但是你由阮看阮最宝贝。求主赦免阮的罪，赦免阮的软弱。求主互阮专一的心，将家己单单献上伫你的脚前，真实倚靠你。求主开阮的耳，听见你的声音，互阮无搁烦恼，专心倚靠你。发过阮的主，愿要感谢你。你创造的世界是遮尔的大，但是你由阮看到阮每一个人的面，听见阮微细的声音。阮所有的快乐甲悲伤，你拢看过。我要满心感谢你无尽的疼痛，有你做阮至好朋友，阮永远袂孤单。阮要将阮每一个需要放伫你的脚前，求主安静每一位兄弟姊妹的心，专心谦卑，领受主你要互阮的教示甲恩典。阮深深拜列以上的祈祷。阮即时也要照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，同声祈告因经讲。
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，记载伫新约路加福音第24章第36节到48节，伫台语汉日本圣经102页。耶稣本身徛伫因中间，甲因讲：愿恁平安。因戆囝国惊，掠做所看见的是神。伊就甲因讲：恁写事如乱，心内生起摇疑啊！着看我的手，我的骹，就是我本身。摸我就知，因为神无骨无肉，叫恁看见，我拢是有。讲安尼，就将手甲骹互因看。学生为着欢喜的缘故，犹久无信。搁咧奇怪，伊甲因讲：恁伫遮有啥物通食无？因就将白的鱼一片互伊，伊摕去当因的面前食伊，搁对因讲：遮个就是我犹久甲恁得到时所对恁讲的话。讲见若伫摩西的律法，甲迄个圣言之，以及诗篇所记载指我的话，拢的确着应验，就开因的心窍，互因会晓悟遐个圣经。搁甲因讲，有安尼记载，基督着受苦，第3日对死人中过活，也反悔甲赦罪的道理，要伫伊的名来传到万邦，是对耶路撒冷起，定做遮个代志的干净。请陈牧师讲道，题目是愿恁平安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伫惊吓的代志发生了后，上容易出现的就是假消息。亲像咱月初的地动一发生，就有人传新北市停课停班一天，也是有人移花接木，四界流传假的影片，也是相片。伫即种真容易赖来赖过去的时代，无论是甚物款的消息，咱拢爱真细腻去追查伊的来源甲伊的真实性。因为咱若继续来流传遮假的消息，有可能互遮假的知识来流传落去，并且嘛会制造搁较大的惊吓。所以我咧想，这就是为虾米伫即段经文内面，耶稣伊伫国外了后，不但出现伫学生的面前，并且搁将物件互因看的原因。因为耶稣要防止假的消息。今仔日咱会坐伫遮庆祝耶稣的国活，但是当时的人伫知影耶稣国活了后，因的反应是非常的无共款。亲像第一批互天使通知的遐个妇女，因听到耶稣国活，因是惊吓皮皮喘。另外，当遮个妇女将耶稣国活的消息报互学生知的时，遐学生阁认为妇女是乌白乱讲。所以，伫即种不安的年代、不安的时期，一定有真侪假的消息走出来。亲像罗马人，也是犹太的祭司，为着要安坎，就发一个假的消息，讲耶稣无阁活，是伊的学生将伊的身躯偷摕去。也是有一寡听耶稣已经阁活的人，可能会讲：哎呀，阁活的耶稣是一个灵体，伊无肉体，伊的肉体无阁活，所以伊才会当飘来飘去，才会当出现伫离耶路撒冷10公里以外的伊玛五。今仔日咱看的即段国外的经文，歹势，我这边的荧幕没有显示，嘿，好。今仔日咱所看的即段的国外经文，伫4本的福音册拢有记载，但是每一位作者因写作的对象无同，所以因强调的点嘛无同。亲像马太甲马可2本福音册，因伫国外了后，这2位作者就记载耶稣直接差派伊的学生去传福音的大使命。因为对伫马太甲马可因的犹太人读者来讲，这犹太人自细汉就学习关系弥赛亚的这语言，
所以当因愿意相信，当因愿意接受先知所讲的弥赛亚就是耶稣的时，马太甲马可因就毋免阁讲伤济啊，因会当直接派因去将即个好消息来传落去。但是对伫路加甲约翰，因两本福音册的读者是外邦人，对这外邦人来讲，因自细汉无接受安尼的教导。若一个甲因讲，哦，有一个神为着恁受苦，并且有一个人会国活来拯救恁，这对这外邦人来讲是从来毋捌有的想法。若一个叫因去传福音，因家己拢无啥肯定啊，是要安怎去传福音咧？所以路加甲约翰就针对因的读者，将对惊吓到平安这段中间所发生的经过来记载落来。伫这两本福音册拢有写，当耶稣对因讲“愿恁平安”了后，就开始处理这学生的怀疑。亲像咱看约翰福音内面，耶稣伊解决多马的怀疑，耶稣解决遐惊甲转去掠鱼的学生的怀疑。并且耶稣嘛加强彼得的信心，但是路加福音搁较特别，咱会当对前一段非常出名的以马忤的经历讲起。伫耶稣过活了后，有两个跟缀耶稣的学生，因感觉非常的失望，因就离开耶路撒冷，要去到一个叫做以马忤的庄舍。无想到因伫路里行的时，耶稣出现伫因的边仔。但是可能迄当时无路灯，所以因看袂清楚迄是耶稣。嘛有人讲因的目睭互惊吓、互失望、暗坎到认袂出耶稣。嘛有可能是亲像马可福音记载，耶稣是用另外一种的形象，这两个人出现。所以咱无法度肯定讲到底是倒一个原因，互这两个学生认袂出耶稣。但是咱唯一会当肯定的就是，当因入去处理，甲耶稣伫遐做伙食饭，耶稣祈祷、祝谢、擘饼互因的时，因的目睭就拍开啊，因就认出是耶稣啊。其实以马忤的这段经历，也好亲像是咱每一个人的经历。虽然咱是属伫耶稣国外的一个信仰团体，咱应该知影的真侪。咱嘛应该刚强壮胆，但是实际上较毋是安尼。咱知影的要非常的少，咱要伫错误甲罪的世界搅来搅去，咱无法度理解咱生命的全貌。咱伫困境的内面，定定会感觉失望。咱就亲像这两个学生，咱离开主，咱行往迄个未知的道路，咱面对迄个未知的挑战。但是咱看见耶稣出现帮助因，耶稣解决这两个人的疑问，并且加添因气力，互因有勇气转去迄个世界掠基督徒的耶路撒冷。因转去创啥？因转去伫遐见证耶稣的国活，并且将这段真特别的经历分享，互这11个学生知影。所以咱会当想象，真侪人是围伫遐。问这两个人，这代志的经过是甚物？这11个学生有可能真心生哦，为什么这两个人会当看见咧？嘛可能其中有人会怀疑讲，因讲的敢是真的？伫迄个场合，大家一定是不断伫遐问问题，不断伫遐争论。但是耶稣出现啊！耶稣毋是对大门行入来，耶稣好亲像是变魔术共款。突然出现伫因的中间，并且甲因讲“愿恁平安”。这句话是一句非常普通犹太人见面的时拍招呼的话。当耶稣出现伫因的面前，耶稣国外的消息对这学生来讲，无过是耳孔听见的一个消息尔，因亲目看见啊。兄弟姊妹，这嘛是咱要得到平安的第一步，就是咱爱看见。为什么上帝要用看见来互咱得到平安呢？伊体贴咱人的软弱，
因为咱人真小信，咱拢期待眼见为凭，看到的才是真的。所以上帝互咱看见，即嘛互咱知影，平安毋是一种感觉尔。平安嘛，毋是基督徒互相伫遐欺骗家己的一种话尔。因为咱看见，当这学生看见耶稣，平安就开始临到因的中间。但是这嘛就挑战咱这基督徒呢。咱无亲像这学生会当看见耶稣，咱嘛无亲像路加福音一开始有出现一个老大人叫做西面。西面一世人伫圣殿服侍，但伊是当伊看见婴仔耶稣，伊还未看见迄个33岁做的耶稣所做的代志。当伊看见婴仔耶稣，伊就知影伊已经看见救恩，所以伊伫遐讲一句足出名的话，讲：主啊，打照你的话，互你的仆人平平安安离开世间。西面看见婴仔耶稣。伊面对死亡的迄种惊吓，已经拢无去啊！你讲遮拢是圣经时代的人啊，但是耶稣已经过活，耶稣上天，咱无法度去看见伊，安尼咱是要安怎看见来得到平安嘞？兄弟姊妹，咱有圣经内面遮见证人的见证通看，咱有历代基督徒因的见证通看，透过遮见证人因的目睭。咱知影，即个平安毋是假的，即个平安确实存在。咱嘛相信，即个平安也要赏赐互我。我毋知影咱对平安有甚物款特别的感受，也是经历。但是非常奇怪的是，真侪毋是基督徒的人，虽然因对即个信仰的认捌也毋是真深，但是伫困难、苦难一发生的时，因较会当对身躯边的基督徒的身躯顶看见真正的平安。伫即摆地动的新闻内面，有一个互我真深刻的一个新闻，有一个妇女，伊是要去太鲁阁伫遐做工课，所以拄着地动，伊互困伫山区一天的时间。当伊互救出来，我亲人看见，拢甲伊揽着因伫遐哭。然后记者问伊：“你受困牢的时，你拢伫做甚物？”我相信伊一定是基督徒，因为伊回答：“我什么拢袂当做，我干那会当不断祈祷，不断祈祷。”当人困伫迄个石头仔堆，伫遐惊吓地动，搁发生的时，非常焦虑的时。但是，即个妇女会当透过祈祷来得到平安，伫遐静静听候人的救援。伫即个真少会当体会到平安的年代，上帝已经提供一个超越人会当理解的平安，就是耶稣的救赎。耶稣讲：“我将平安留互恁，我将我的平安赐互恁。”我赐互恁的，甲世间咧互恁的无共款。恁的心毋通着急不安，嘛毋通惊吓。耶稣安尼讲，我将平安赐互恁。但是，咱敢透过圣经，咱敢透过这见证人来看见真正的平安呢？好，你讲我有读圣经。我有看见人的见证，安尼就好啊。但是安尼看见，敢真正够业？看见是第一步，咱阁需要进前。因为接续经文，互咱知影，这学生敢若看见，因越惊越错，想讲看到的是鬼。看到的是鬼，即句话毋是我讲的。是新的台语的译本翻译的，因想讲因看到的是鬼。咱旧的译本翻译是因看到的是魂，但是咱新的译本翻译的搁较真实，因想讲因看到的是鬼。奇怪呢，当咱人的目睭看见，
咱想要爱的答案。即个问题，毋是就得到解明啊吗？毋是就是事实啊吗？但是即个学生敢若看袂起迄个事实，敢若看袂明呢？因为伫因的内心，耶稣要是迄位已经互钉伫十字架，耶稣要埋伫坟墓，现在身躯毋知伫倒位的迄个耶稣。所以虽望耶稣出现，但是因要随在家己的目睭咧做主。耶稣看出因的不安，因的怀疑，所以耶稣提出进一步的邀请：恁是安怎不安？心内哪会得犹豫？看我的手、我的骹，确实是我。恁摸就知，因为鬼无骨无肉，摸看觅，我拢有。耶稣邀请这个学生较近来看，来摸。望透过摸来知影耶稣毋是鬼，耶稣是一个真正存在的形体。望用安尼来加强因的平安甲信心。虽然伫今仔日的经文内面无讲有倒一个学生真正去摸，但是透过接续经文的发展，咱知影耶稣的邀请大大激励学生的信心。为什么耶稣爱这学生去摸伊？因为当路加伫写路加福音的时，教会是实行一种异端，叫做幻影说、幻影说。这个异端宣传耶稣是一个真正完全的神，伊无人的形体，伊不过是一个看起来亲像人的一个影。这个异端嘛主张，耶稣伫十字架的受苦、搁活、上天，拢是假的。所以当时真侪人相信这，所以路加特别将即件代志记落来，互当时的读者，甲互咱遮读圣经的人知，耶稣是上帝，伊的神性，互伊赢过地狱的关系。耶稣嘛是人，伊的人性，互伊会当体会咱的艰苦。伫福音册内面，嘛有真侪关系摸的安尼经文，亲像咱看见真侪经文内面出现耶稣主动伸手去摸病人，迄个人就得到医治。也是有一个患着血流的妇女，当伊听见耶稣的能力，伊非常渴慕会当得到医好，所以伊勇敢伸出伊的手去摸耶稣的衫。另外，摸嘛会扩展咱的信心，亲像耶稣的学生多马，原本伊是真有是非常骄傲，讲除非互我看见，佮摸着耶稣的顶魂，若无我绝对是无相信。但是当耶稣出现伫伊的面前，邀请讲多马，你来摸。咱嘛毋知影多马到底有去摸，也是无去摸。毋过多马马上降服，讲：我的主，我的上帝啊！伊称呼耶稣是主，这表示伊愿意互耶稣掌管伊的性命。伊宣言讲：我的上帝啊！这嘛表示伊真正认捌耶稣就是旧约内面迄个要来的弥赛亚。但是我的投影片有到第3无？吼，因为我即马看无即个，所以我敢若会当用试的吼。但是咱来看，接受耶稣的邀请，敢就够严吗？这学生就近看，甚至去摸了后，因敢就接受耶稣真正国活？咱看见这学生的反应是啥？因欢喜到毋敢相信，佮感觉奇怪。毋敢相信，表示因毋是全部会相信。兄弟姊妹看到这，可能会感觉讲，即群人哪遐尔无信心，耶稣拢做到安尼啊，因佫毋信。但是咱嘛毋免太过责备因的软正，因为咱现代咱有规本的圣经通看，咱知影代志的经过。
但是咱若是第一现场出现伫遐，看见耶稣，咱嘛可能是甲因共款的反应。但是兄弟姊妹，若你是耶稣，你会安怎回应学生咧？我第一摆互恁看，第二摆互恁看，恁拢无相信，安尼就煞煞去吧。但是无呢，耶稣问因讲：恁遮有甚物通食无？因就摕一尾烘好的鱼仔互耶稣，耶稣就伫因的面前食即个鱼仔。足奇怪，耶稣哪会遐尔无属灵？即节经文应该甲跳过，应该抬掉，直接跳第44节到48节，耶稣的教导、耶稣的差遣，这才是属灵嘛？为什么路加要记即项真细的代志？耶稣食鱼仔，即节是路加的独家报道哦。这可能甲路加是一个医生有关系。因为伊想要透过耶稣食物件即个动作来强调，耶稣确实搁活，耶稣的肉体有搁活。因为若无搁活，鬼是无可能食遐个物件。耶稣带这学生3年外的时间，但是这学生竟然需要耶稣用遐尼济摆的引带，因才要相信。毋过耶稣无责备学生的信心，伊嘛无放弃这个人。一摆、两摆、3摆，用人会当理解的方式来帮助因，甚至是用一个神根本毋免用的方法，就是伫因的面头前食物件来证明。耶稣屈价家己，用咱人会当接受的方法，互人看见伊的疼，来甲伊结连。安尼疼超越人的理解，超越人的想象。有一个作家叫做伯南曼宁，伊讲起伊的名伯南的由来。伫伊成长的过程，有一个真好的朋友叫做瑞。会当讲因两个人做啥物代志，拢是做伙。因合买一台车，因交女朋友的时，会带女朋友做伙去约会。因做伙读册。甚至了后，嘛做伙入伍，做伙受训，做伙伫遐上战场。有一天暗时，伯南甲雷因两个人坐伫迄个壕沟内面。伯南伫遐真怀念故乡的一切。伊的朋友雷嘛坐伫边仔，伫遐一面听伊讲话，一面伫遐食巧克力棒。突然间，一粒手榴弹落入迄个壕沟的内面。迄时，雷看伯南一眼，笑一个，就弹掉手头的巧克力棒，然后将伊的身躯规压伫迄个手榴弹的顶面。手榴弹爆炸，雷死去，但是伯南活落来啊。伯南后来成做一个神父，按照规定，伊会当选一个圣徒的名来做伊的名。伊就想到伊的好朋友，伊的好朋友叫做雷伯南，所以伊了后，伊将伊的名号做伯南曼宁。几年了后，伊去拜访雷的妈妈，伫遐挂几暗暝，常常甲伊即个朋友的妈妈伫遐开讲到真暗的时间。有一天暗时，伊就想起伊的朋友雷，伊感觉非常的内疚，为什么伊会当活落来？伊的朋友死去啊！伊就问伊朋友的妈妈讲：“你感觉雷疼我吗？”这个伯南女士非常激动，对伊的碰意徛起来讲：“看在耶稣基督的份上，雷为着你做的代志，敢有啥物比这搁较大的吗？”伯南一讲，伫迄个时刻，圣神互一个看见一个异象。伊看见家己徛伫十字架头前，伫遐思考上帝敢有疼我。然后耶稣的老母玛利亚抱一个婴仔，对伊讲：“耶稣基督，伊为你做的代志，敢有啥物比这搁较大的吗？”
疼无法度用言语来形容。但是伫即个人的身躯顶，咱看见伊的好朋友雷为着伯南来死，伊牺牲家己的性命。但是咱知影耶稣的疼，耶稣的牺牲比这搁较伟大。因耶稣毋是为着伊的朋友来死，耶稣毋是为着伊的学生来牺牲，耶稣是为着所有的人，包括怨恨伊、定伊十字架，甚至要不断地犯罪咱来死。耶稣为着要互上帝救赎计划完全实现，伊降低伊的身性，伊降低伊的身份，用咱会当理解的方式，用咱看会记的方式来显明伊的疼。兄弟姊妹，耶稣伫十字架顶为着咱所做，是上帝为着咱所做上大的事。但是咱较定定怀疑，上帝敢真正疼我？我对上帝来讲，敢是真正真重要的吗？上帝敢关心我发生的代志吗？所以咱需要转来圣经，看上帝的计划是安怎伫耶稣的身躯顶来显明，看耶稣是安怎为着我死伫十字架顶。所以伫44节到48节，耶稣引用旧约的经文，提醒这学生，恁所看见的见证已经出现啊。然后找派因往普天的去传福音。所以这学生因所做的代志，拢记载伫使徒行传。咱看见因的性命互换新，因无搁惊吓，无搁软正，因敢若是变做另外一个人共款，勇敢为着耶稣伫遐做见证。所以耶稣最后这段教导，嘛伫提醒咱基督徒。咱若无读圣经，是要安怎明白上帝救恩的计划呢？咱若无亲身去领受耶稣所赏赐的平安，是要安怎产生好的见证？要安怎去传福音呢？兄弟姊妹，耶稣的国话毋是一个神话故事。当国话主徛伫学生的面前，因的惊吓、因的怀疑渐渐消除，取代是极大的平安甲勇气。同款，我嘛相信。耶稣的救恩伫即个时代嘛同款有效果，但是咱敢愿意真正相信耶稣的国话？咱敢愿意就近伊接受伊的邀请，甲伊建立迄个亲密的关系呢？最后，我要引用孙宝玲牧师的话，咱做伙来勉励。孙宝玲牧师讲：只有咱伫团体内面，咱去看耶稣的定魂。咱才知影，咱原本迄个互安堪的目睭，才会当互拍开。只有伫信仰的团体内面，咱做伙来看耶稣的伤痕，咱才会当觉醒伫世间即个关系，因无永远的溃烂。只有伫信仰团体内面，咱去看耶稣的伤痕，咱才会当明白圣经所讲的一切。只有伫信仰团体内面，咱做伙去看耶稣的伤痕。咱才会当对原本要去以马忤的路上行转来耶路撒冷。只有伫群体内面来看耶稣的伤痕，群体者才会当宣告主果然国话。愿国话耶稣所赏赐的平安踮伫咱的内面，赏赐咱有真正的勇气来面对这个世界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主耶稣，阮感谢你为着阮过活，为着阮这犯罪不配的人来过活。主啊，恳求你，互阮会当珍惜安尼一个福分。因阮知影，这毋是阮家己做甚物代志，阮才会当得到你的救赎，是你完全的牺牲，你完全主动来到阮的生命中间，互阮会当认捌你，互阮会当邀请你进入阮的内心。主啊，恳求你时刻提醒阮，因阮真软弱，定定互即个世间侪侪代志引诱，阮袂记得你确实有过我。你教阮行出你无欢喜的代志，你教阮无勇气伫即个世界做见证。主恳求你，互阮会当确实相信，也帮助阮伫
伫国外溃烂中间，互阮重新来得到换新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请做伙来读今仔日的金句，请咱做伙来读2遍。所以，恁着反悔来活转头，互恁的罪会着撤销。使徒行传第3章第19节。所以，恁着反悔来活转头，互恁的罪会着撤销。使徒行传第3章第19节。再甲来吟诗回应上帝的话，圣诗590首，圣诗590首。请起立。请坐。奉献，请林宗正长老、蔡淑芬长老、许光宇长老、廖桂干执事、庄博雅执事、甲曾莹仪执事来负责奉献。
请起立。请坐。消息报告：今仔日下晡12点半要召开中集会，请中集参加。第二点，青年团契顶4月17日拜三早起10点要举行团契聚会，邀请乐成宇老师主讲健康课程，请客友参加。第三点，李庆福兄弟伫3月29日拜五蒙主文调，顶4月20日拜六中昼12点，要伫第2殡仪馆至真2厅举行告别礼拜。火化礼拜结束，就要去平安园举行安葬礼拜。要去平安园参加安葬礼拜的，请伫1楼公布栏登记。交通车伫第2殡仪馆就车。奉献部分若有错误，请往中集订正。有关聚会甲下周圣公事奉者，请家己看。请牧师补充报告甲介绍新来的人客。好，咱来进入公道。咱来为着世界，也有真侪所在伫战乱不安的所在，咱恳求主的怜悯。为着台湾，咱特别为着华人或者的救灾的工课，会当紧紧来进行来祈祷。那么为着各地宣教师来祈祷。为着咱建堂的事工，为着欢迎的姊妹明一、雨桥、木仪，嘛为着带院的兄弟陈祖范兄，或者是陈怡君姐的爸爸，已经过脑瘤的开刀，即马真虚弱，咱嘛恳求主的怜悯甲扶持。咱嘛为着身躯欠满的朝阳兄、信实姐、慧玲姐、秋菊姐、白长老娘、阿卡姐、西江兄、明珠姐、邓妈妈、道明兄、俊成兄、张老师。公基姐、陈其雄长老、以礼、素梅姐、方梅姐、明理姐、阿菊姐、郭元兄、幼庄兄，为着遮兄姐来祈祷，咱开喙为着遮的集体，为着遮的事来祈祷。阮主席伫遮做伙包括阮的兄弟姊妹，伫厝里来接受治疗的，福建的恳求主你享受因归来，最后为着怀孕的姊妹来祈祷，恳求你帮助，互因内当有平安。为着伫大院的中间的陈祖范弟兄来祈祷，恳求你保守，互伊囡仔恢复健康，也想主义军因全家，互因有信心。主啊，阮也为着阮的教会建堂的事工，也是其他遮的事工来祈祷，会帮助扶持，互阮无论所做甚物款的工，会当吸引搁较侪社区的人来认捌你，会当去做兄弟姊妹的生命。阮也为着阮的世界来祈祷，恳求主你保守这个世界，主啊有战争的所战乱的所在，恳求你停止，恳求你来帮助阮的台湾、华人的救灾的工作，求阮紧紧来进行。主，阮伫遮感谢你极大的恩典，因带互阮有平安。当阮每一天早起床的时，阮就感谢你无煞，因为你享受阮有一口气，互阮会当继续新的一天的日子。主，恳求你，互阮来珍惜每一天活着的活命，因阮知影，阮无人知影意外会伫甚物事发生。总是阮把握阮的活命，阮伫遮来学老、来敬拜、来服侍。阮知服侍嘛，毋若是伫教会的服侍，才叫做服侍。主，阮伫家庭、伫社会中，阮甲别人做伙，这也是服侍。恳求主使用阮，互阮成做好的见证，互接触阮的每一个人，会当伫阮的身躯顶看见耶稣基督国活的快乐。
主恳求你保守阮的兄弟姊妹，长期伫厝里疗养、接受治疗的，恳求你医治帮赞，也保守因厝内人，互因有信心，也带因的陈主范兄弟，主互因全家也当伫即个时阵看见你甲因同在。主也为着怀孕的姊妹祈祷，恳求你保守遮姊妹甲因腹肚内囡仔，互因拢会当平安。也为着教会事工来祈祷，无论是建堂，也是阮遮种种的社区事工、教育的事工，恳求你拢互阮兄弟姊妹，也是遮社区的朋友，会当甲你有建立关系。也为着阮的台湾来祈祷，阮伫经历一场真严重的地震。真侪人因的厝体受到损害，也是因的性命来受到损伤。主恳求你也保守帮赞怜悯，互救援的工课紧紧来进行，也互人的心也会当得到真正的平安。阮也为着世界有战争、有天灾、有遮个人为的破坏的安尼的遮个国家来祈祷，恳求你也怜悯，恳求你的公义也会当掌权，也保守阮。遮个人会当继续替遮个世界、遮个所在来祈祷，也恳求你来帮赞、赏赐你的祝福，互各地宣教师，互因无论伫逐所在做工，拢有上帝你甲因同在，也保守因的活命。主恳求你来看顾阮兄弟姊妹新的一个礼拜，每一日的脚步，互阮无论工课，互阮则伫厝内，也是阮的健康，也是阮的事业，也是阮的学业拢有上帝你的保守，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性命，阿门。即是来吟圣诗387首，387首。吟诗后，请牧师祝祷，请起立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迄把上帝疼痛、信心的相通，甲恁众人伫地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